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卡卡生活频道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做一道糖醋藕丁。莲藕一大节，去皮，洗净，切丁。放入盆中，加水浸泡15分钟，这样泡过的藕丁炒出来口感清新爽脆。准备胡萝卜一小节，切丁。接下来调淀粉水，淀粉5克，加水20克，搅拌均匀。然后我们调料，加入糖5克，生抽1大勺，醋1大勺，老抽1勺，搅拌均匀。炒锅烧热，加入菜油，倒胡萝卜。倒藕丁，翻炒。倒刚才调好的料，加蒜末，加淀粉水，分几次加入。撒点芝麻。再撒一些小葱。这道糖醋藕丁就做好了。重点提示，口感爽脆才能使这道菜好吃，把莲藕浸泡15分钟左右是关键。欢迎大家留言订阅，下期见。